路透社指，今年年初中共中纪委宣布，最新反贪工作要整治金融和央企行业的享乐主义和车尾之风之后，金融公司及其监管机构纷纷削减人工和奖金。一些负债累累的地方政府亦都削减了公务员的人工。一些的医院、学校及面临销售下滑的私营企业亦都采取了减薪的措施。而到现时为止，尚未清楚今年有多少的大陆白领劳工会被减薪，但有经济学家警告，这些备受瞩目的例子进一步打压了本应已经脆弱的消费者信心，增加了通货紧缩的风险。即使今年上半年大陆人的平均收入仍比2022年的同期增长了 6.8%， 达到每个月11,300元人民币，但外界对这个速度能否保持下去并不乐观。经济学人智库经济分析师徐天臣说，这个的增长可能是受到2019年大停工之后农民返回工厂所推动，弥补了白领工资增长的不足。智联招聘的一项调查亦都显示，大陆38个主要市场第二季度新就业岗位平均工资同比下降了 0.7%， 而第一季度仅增长了 0.9%。在上半年，包括工资及其他收入来源在内的家庭可支配总收入增长了 5.8%， 勉强超过了 5.5% 的经济产出增长。分析人士说，大陆经济的一个主要结构性弱点是家庭消费对经济产出的贡献远低于大多数其他的国家。要解决这个问题，可支配收入的增长必须高于整体经济的增速。但是在过去40年大部分的时间情况恰恰相反。路透社指，单方面的减薪在大陆是非法的，但复杂的工资结构提供了规避这个问题的途径。喂喂，睇完咪走住啊，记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揿钟仔先，撑我哋撑真相啊嘛。